Isaac, it's me. I wish I could talk to you. I'm sorry. I'm sorry about everything. I wish I could just talk to someone. It's all falling apart here. I can't believe what's happening. It's strange. Such a little thing. How many times you watch that thing? Guess you really miss her. Don't worry, we're almost there. You'll be able to look her up once we're on board. Sounds like you do have a lot of catching up to do. All right, everyone, we're here. Sinking our orbit now. All this trouble over that chunk of rock. Deep space mining is a lucrative business, Ms. Daniels. Aegis 7 is a gold mine, according to Prospector's reports. Cobalt, silicon, osmium. Now, where is she? There she is. We have visual contact. So that's Ishimura. Impressive. The USG Ishimura. Biggest planet cracker in her class. And it looks like they already popped the cork. Why is it all dark? I don't see any running lights. Corporal, take us in closer and hail them. And stay clear of that debris field. We're here to fix their ship, not the other way around. USG Ishimura, this is the emergency maintenance team of the USG Kellyan responding to your distress call. Come in, Ishimura. You're gonna need to boost the signal if their power's low. Yes, we know. Boost the signal. More. Never heard of a total communications blackout on one of these things. You'd think with 1,000 people on board, someone would pick up the phone. What is that? It's a busted array like we thought. Sounds like they're having problems with their encoder. You get us down there and Isaac and I can fix it. 48 hours max. All right, you have the lady. Take us in. Let's see what needs fixing. Gravity tethers engaged. Automatic docking procedures a go. What the hell? Sir, the auto dock. What is it? We're off track. We're gonna hit the hull. Hit the blast shields. That guidance tether's damaged. Switch to manual, now! Inside the magnetic field? Are you insane? Abort! No! We can make it inside! Corporal, I gave you an order! The field's too strong! Is everyone okay? What? What the hell were you thinking? Were you trying to get us killed?
I just saved our asses, Miss Daniels. If we had aborted at that speed and distance, we'd have smashed right into the side of the Ishimura. I'm not getting any readings from the port booster, and we've lost comms and autopilot. It'll take some time to fix. All right, let's get some extra hands from flight deck to help out. Hold still, Isaac. I'm syncing up everyone's rig with the ship. Okay, we're done. Clean bill of health for everyone. All right. We've still got a job to do. We're moving out.哎，那么好，那么就由我黑瞳谷歌为大家解说。首先我们来到的是这个神盾七星球周围的这个采矿飞船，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是石村号啊。这个我是一直想要将这个死亡空间，其实不光是视觉上的那种惊悚恐怖，实际上它在这个心灵恐惧上也是做得非常好，只不过因为汉化只限于温气版，并且这个汉化质量也不是很高，所以呢很多人就误以为死亡空间是一款这个以这个惊悚为卖点的，实际上它在不管是在这个视觉恐惧还是这个大家所称的心灵恐惧上面做的都是非常优秀的。 Isaac, get over here and hack the door pad。首先我们在刚开始的任务书上知道是我们是来修理石村号的，并且我们的主角 Isaac 是也想这个趁此来这个与自己的妻这个其实不是妻子，是他的女友啊，失散多年的女友。他的女友呢以前是这个和他在好的时候，但是因为后来的工作的关系这个调离到石村号，并且这个离开他了很久很久。有点是这种这个不辞而别的那种样子。因为确实这个石村号属于这种大飞船，政府的采矿船，属于大工程，所以他没有办法推辞。所以我们在前面刚开始的这个通讯记录上面看到他是说这个 I'm sorry about everything。 然后一来看这一片狼藉，然后是这个各种行李都是打包好的，但是没见到人。到处都是损坏的，电力也是中断的，只有这个照明。这个刚来的这个我上次看了攻略上面管这个应该是叫 Candy， 一个叫这个 Camera。Hammer 就是这个男的西光婆，这个看的别人的攻略上面会叫他顾客，而另外一个就叫他凤姐。其实我觉得是乐还不太，就直接叫他原名嘛。Hammer， 哎呦，怎么了 ？What the hell was that? Automatic quarantine must have tripped when the filtration system restarted. Everybody relax. What was that? Did you hear that? Not sure. What the hell? I don't know. Something's in the room with us.我操！怎么他从哪下来的？赶快跑！赶快跑 ！Run, Isaac! Get the hell out of there!在扑通扑通跳，我，想吓死你呀！哎呀，这个一心扑通扑通跳。其实死亡空间在这个恐怖上的各种效果上面都是非常用心的啊，把几乎世界上目前已有的所有的这个恐惧元素都加入到其中了。这个如果你要是能看懂英文，并且这个能够详细的理解死亡空间的剧情的话，其实它和我们知道的经典的恐怖题材，比如说《灵啊寂静岭》，实际上是有过之而无不及的。
个刚才我们使用了一块电池，这是后以后会使用到的一个道具。听到旁边好像有这个声音，哎呀！哎，我们在旁边拿的是一把切割枪的时候，下面写的 "Cut off the leg"， 意思就是说砍断他们的四肢。使用这种方式的话，比我们以往射击游戏更为这个颠覆传统的射击了，不是让你爆头或者说是射杀身体，而是要砍断他们四肢，不然不能对他们形成这个有效的射杀。这里告诉我们是按插件可以这个使用回复道具，使用回复道具的时候是优先使用小拳，然后再使用大拳。哎呦，我操！哎，使用这个回复道具的时候优先使用小拳，实际上我们尽量使用小拳，而不要使用大拳的要紧。这里有一个这个通讯记录，上面说是他们是利用通风管道来这个四处出现，四处逃窜的，而不是逃窜。Isaac, we ran into more of them on the way over here. Are you okay? More what?Camera 是这里，他们两个在另外一头了。我们看这个说话的时候收集点这个东西。现在我们的麻烦越来越大了。You're crazy, Hammond. You're going to get us all killed. If you listen to me, I will get you out of here alive. And what's wrong with the tram? The data board is fried, but there should be a spare in the maintenance bay.There's also a broken tram blocking the tunnel that needs to be repaired. Damn it! Everything is on the other side of this quarantine. We can't reach it from here. No, we can't. But you can. Isaac, if I can get to the bridge, I should be able to access the personnel files. You fix the tram, and I'll help you find Nicole. 哎，这个 Nicole 就是他的这个女朋友。我们刚开始看到的那个通讯记录，那个通讯画面就是他女朋友留下的，但是我们可以感觉到其实那个并不完整。哎，我们存个盘。不存了，那好吧。现在我们要干两件事情，一件事情是找到这个，哎，前面有个黑影。你吗？我站起来。我操！哎呀，把他这个带有攻击性很强的这两只手臂给他砍掉了，他就没有办法再攻击我们，所以他站着也没有意义，自己就倒下了。We think we figured it out. Smith killed one. Listen, forget about shooting him in the body. You gotta cut off the limbs. Grab a cutter, anything like that. Cut him apart. 所以用枪支对，哎呦，我操！枪支的话对他们不是很有效的杀伤，而是反而用切割枪，所以作为工程师的我们的 Isaac， 哎，他手里的武器就显得更为有效了。哎，这个 Hambra 也告诉我们是将他们截肢可以更快的杀死他们。哎，这里这个系统提示告诉我们将切断他们四肢可以更有效的杀伤他们。然后有时候会看到这样的绿色的箱子，把它们踩碎或者说是这个打碎就可以拿到里面的东西。这个门好像坏了，这里我们就拿到了这个，我给它起名叫移动器。这个有给它起名字的有很多，我们看到这个它背后一个半圆形的，这个就是这个移动器的电量，电量是有限的。这个就是移动器的电池。这个又叫制动器了，叫移动器啊，这个无所谓，因为叫制动器这个太。制还可以制造的意思，是动器，所以叫抑制的抑吧，抑动器。我那里打错了，我自己给它起。哎，这个操，这后面这么黑。现在干的两件事情之一，一个是要清理这个火车这个电车系统道路上面的这个损坏的这个电车，把它清掉以后正常的才能使用，不然不通畅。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操控系统的这个数据板。哎，我操！你们不要这样总是突然出现啊！
啊，我们要远离通风口，因为这个冷不丁呢，他们就可能从这个通。哎呦，我操，又来一个。哎，这个比较可疑。他如果你把他的腿砍断，他就直接趴下不动的话，有要么就是真的死了，而且他这个又不掉落子弹，又不动的话，可能是装死。你过去以后，他再把你扑腾一下。这里像这样的一个面板，就是这个充电器，可以给你的移动器上面这个无线的充电。就是说有移动器的话，哎，这个有充电器，周围的战斗能力，这个尽量活用这个移动器。哎，我们把这个左滑电车清理掉。看那边有通风口，最好离远点。Faster the better. I can hear something crawling around out there. 最好离通风管道远一点。在这里，哎，我操，果然。这样应该是死。哎，如果你要是打腿的话，这个一般要两枪才能打断腿，然后再打断他一只这个手臂，这样的话三枪一般这个最少要三枪。如果你打得准，这个瞄得很快，比如说像手这个键盘鼠标操作的话，建议就直接可以去打手臂了。哎，把他两只手臂直接切断的话，非常节约子弹，可以更快速的消死杀死他们。不过这个如果你要是失误的话，冲到你面前那可不是闹着玩的。这个门你也太喜感了，这个关得这么欢。哎，这个我们旁边有这个移动器充电器，所以呢我们这可以使用移动器将他们这个杂质解开了以后，哎，狂使用狂踩，可以节约不少弹药，虽然这个踩踏的不是很高。哎，要注意，你踩的话就想高效的把它踩死，也要去踩它的手臂，把它的这个两只手臂踩断的话，哎，这样的话效率会高一些，不用踩那么多下了。然后充了个电，现在我们要去拿这个数据板，就类似于主板那样的一个东西。Isaac, I've patched into the deck security system. It took some work, but I've got the door to the maintenance bay unlocked. The data board should be somewhere inside. 哎，就是我们刚开始拿到那个通讯记录的，这个叫 Benny 吧，是那个电车工程师。哎，这里的电梯也开启了。哎，哎，哦，这是这样的电梯。Isaac, it's Kendra.It looks like the door to the storage room is locked. There should be a key somewhere in the maintenance bay. 哎，总是不是这么顺利啊。哎，那里看到一个，看到了吗？我转弯就是，我看到了。还有。哎，像这种方式射击的话是比较高效的方法，尤其是像手柄操作。这个如果你要是鼠标的话可能就无压力了，手柄操作的话这个难度非常大，其实作为一个射击游戏不带精瞄准，而且这个弱点还是这个在晃来晃去的四肢上，而不是在这个比较稳定的身体上，和传统的射击游戏不一样。看我们用一下这个金探，看这个掉了一堆东西，但是都是便宜货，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被咬。嘿，东西满了，蛇格子都是药，简直都是药。我要子弹啊，你们。这个死亡空间玩起来的话一定要节约道具啊，当然是在你格子够的前期。哎，这个有装死的，先砍掉他的手臂是最大的问题，一压没打中。哎，如果你能直接把他两只手臂砍掉的话，哎，他就直接就down了。最好一开始，哎，我操，还是用横向切割吧啊！如果是手柄操作的话，建议打他的右腿。哎，这里我们看到了一个数据，就是这个维修报告呀，十寸号的维修报告。我们这个不影响游戏的这个流程，所以我们跳过。不过我把这个翻译出来的内容给大家听上来。哎，为什么要打这些怪的左腿呢？因为我们看到把他的左腿打断以后，他趴倒在地，正好打他的右腿，
打断他的右腿以后，他趴倒在地的时候，正好右爪子又落在你准心的那个位置，所以对于这个手柄操作来说是这个非常方便，因为你不用再移动准心。哎，我们看到我们现在手里拿的切割枪，它是有纵向切割和横向切割两种的。当然，如果是这个纵向腿，你用纵向切割去切腿，还是切断的。哎呀，我操！这还是没头的。打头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杀伤力的，打头反而让他这个会进入这种乱窜的这种状态。哎，算，而且他还不会盲目，不会说这个找不到你。哎，又是药，咱不烦，又是一个药。这种小瓶药一个售卖掉的价格是1000，购入价的格是2000，所以呢这个如果我们捡子弹的话，捡满一打捡满一组的话会比较划算，因为一组的这个切割枪子弹是2500，也就是说一发是100块，一组是25发嘛。哎，数据板达到了。哎，这里我们看到有一个工具台，那上面可以进行对你的武器进行升级。来，我们把这个小瓶的药最值钱的给拿掉，我们拿上大瓶的以后卖。大瓶药我一般都是用来卖的，这个小瓶的药才是用来喝的。哎，这个工具台上我们可以给武器升级，首先我们刚拿到了一个这个升级的这个零件，我们就给手枪升级这个威力。哎，最好不要乱升级，能用能有用的还是威力。Take the board back to tram control and slot it into the computer array. That should get the tram system back online. Hey, 这个是装死，很显然，这个给了两枪，哎，这才踩死，才掉东西。你看，给了两枪没死，反而而且还没掉落子弹，这个很可能就是装死，所以我们给他一个静态，然后上去把他踩死。听到还有声音，是后边。OK， 我不记得我刚进门的时候有过这个，就应该也是装死的。这个，当你这个杀完一个怪，听到音效没有的时候，千万这个不要掉以轻心啊，很可能你身后就有一个。这些怪很阴的。除非这个《死亡空间》这个游戏设计的就是这个，你不看到怪是不会有音效的。除非这个他从背后靠得你很近，然后触手出现在你的屏幕这个第三人称视角中，这才会听到音效，还是这个很吓人的。哎，我操！去你妹的，直接把你手砍掉！哎，如果这个让怪物近身的话是很危险的。看吧，再扔一瓶药吧。哎，又捡上了。现在我们可以去安装那个啥了，不过我们用了点静态。后面的话有一场这个比较难对付的一场战斗，所以我们还是把这个把我们的制动器移动器这个充下电，反正不远了。危险的生物，然后致命的生物，然后冷酷的这些机械，制造了这种死亡气氛。一切都是能致你命的东西。哎，我们按下右摇杆键是可以这个寻找我们当前要前往的目标路线。过来把这个数据板装上。OK。然后这里火车这个电车应该也可以操作。然后他们俩就上车了，我们可以先不管赶路。现在他会给我们一个指示，是让我们先去刚来的那个纸船上。Good work. Strange. 他们去航桥了，航桥应该就是一个这个空室。Isaac, get back to the Kellion and prepare for launch. We'll find out what we can from the bridge and meet you there. If we live that long. 哎，我看到这里。You're out of your league, Hammond. This is suicide. We're going to die out here. Your lack of confidence in me is duly noted, Miss Daniels. But I have a mission to complete, and that's exactly what I am going to do with or without you. Do we understand each other? 不信任，总觉得。Just get us out of here alive.
Tamara 总是执意的要去执行任务，是不是有点冷酷呢？哎呦！对于一个有经验的老工程师来说，你们装死是骗不了我的。哎，这个刚才 Hammer 给我们的指示是让我们赶快去登船，哎，把船能修的尽可能修，反正就是尽快离开这儿。他们去桥航去这个调查一下情况。然后我们现在要去这个刚才我们的飞船上面去准备离开了。哎呀，这家伙其实更讨厌，我们对付他要用重向器，因为我们看他是趴着的，死了没？掉子弹了就死了，没掉子弹那就这个有可能。我们上船。这个看过《死亡空间》崩塌的那个动画的话，知道这个石村号的救生船已经全部被发射出去了。哎，不知道谁干的，也就是说这个船没有任何这个离开的可能了。只要这些怪不要在我们视觉死角或者说是想不到的地方出现，还是这个没有什么危险。The only way off the ship. Kendra. No, Hammond. This changes everything. Just let me think. 现在。Can you access the command computer? 遇到绝路上。It's no good. There's an executive lockdown of all primary systems. Without the captain's authorization, I can't access them. 价值2000万，所以我们把药扔了。Here he is, Captain Benjamin Mathias. Location, med lab. Status. 这里有些东西我们先不拿。Deceased. What? How? 哎呀。I can't access that information. Find the captain, and you'll find his rig. With his authorization code, I can crack this computer wide open. Damn it. Isaac, I'm sending the tram back to your location. Get to the medical deck and find that rig as fast as you can. What was that? Oh. 那也遭袭击。我们现在就是等于是这个 Hammer Candy 这个给我们的任务，就是让我们去医疗区去找到这个船长，这个船长的这个他的私人的这个应该叫什么呢？Rag 应该就是类似于我们的这个和我们的 Isaac 他的这个使用道具背包啊，他的这个个人私人电脑助理、私人电脑系统，在他背后的这个东西。哎，我们买了一下这个二级的这个铠甲啊，有的人想让我换中级铠甲，那个得要二周目，我们这个显然就是一周目的啊，是普通难度。在这里我干了一件错误的事情。我这里应该是先买那把那个雷射切割枪的，就是那把大，就等于是放大版的切割枪，但是它的这个攻击范围更远，然后子弹也更贵。它的子弹，如果你要是买下那把枪的话，它就有可能会掉落那个子弹，所以呢，我这里应该先买切割枪，我干错了。我这里本意为什么刚才不拿呢？就是因为买了这个雷射切割枪以后。就可以掉落那个子弹，那个子弹价格是比较贵的，用来卖钱非常划算的，所以其实那把枪用的地方不多，关键是子弹，就是拿它的子弹来卖钱。
想这个它是你捡三次就能捡满一组，也就是说它是六发一组，一组这个可以卖3000，而这个我们的切割枪呢要捡满一组得要捡4次，而且才值2500，所以还是有什么好捡。哎，这有一瓶大药是三宝一次可以补3盒的，也是拿来卖钱，价格是5000，出售价格是5000，购买价格就有1万。所以我这里干不错，如果大家玩的话，建议在这里就把就是先买切割枪，然后再回来拿这里刚才的那些道具，因为这些道具是你打开了以后才会这个根据你身上的道具来刷的。前期的话，子弹掉落的概率和生化很像，就是说你缺什么子弹，它会给你掉什么子弹的。但是到后期就不会了。哎，把该卖的卖了，然后买一把镭射枪，就是这把。弹药量这个需要弹药量很少，但是它拿上它以后，子弹掉落率会很高，而且价格也很高。来，这里告诉我们按十字键来切换，快速切换武器。就是这样。来到这里，我们要升级吗？看有没有什么需要升级的。好像没有，这个我们的部件不够。1、2、3，那就不升了。我们要留一个部件，因为有的时候这个有些补给舱的门需要用那个打开。哎，那我们这一站的节目就到这里。